听说雷诺汽车在新款的车辆中对限速器有所调整 ，Limiter de vitesse 最高每小时130公里封顶了。这一举措对速度的限制可谓是做足了功课。再一个，话不多说，继续做题吧。Rouler à 80 km/h, c'est parcourir environ 15 mètres secondes. Réponse A. 22 mètres secondes. Réponse B. 35 mètres secondes. Réponse C. 45 mètres secondes. Réponse D. 21题，小伙伴们看图啊，我们开每小时80公里，那么1秒大概开多少米呢？这么简单的计算，当然难不倒我们中国人啦。1公里是1000米，那么80公里就是80乘1000等于8万米。1小时等于60分成60秒，也就是3600秒。8万米除3600秒等于22.22米每秒，所以选择 B 啦。这么简单的数学题，给我们小学1年级的学生也许都不愿意做了，但法国同学可未必能明白这里面的加减乘除呢。关键词 parcourir 走完。En cas d'aquaplaning, je freine. Réponse A. Je lâche l'accélérateur. Réponse B. Je maintiens la trajectoire. Réponse C. 22题，题中问在路上因路湿而侧滑，那么我们应该怎么做呢？ A. 踩刹车，绝对不可以哦，这样会非常危险，导致车辆不受控制，会出现交通意外。B. 松开油门。C. 我保持在自己的车道上，也就是我们要掌握好方向盘，不要左右摇晃。所以这道题我们选择 B、C。这一题我们记住 aquaplaning 路湿侧滑，然后记住3点：1. 不刹车；2. 不转弯；3. 松开油门。这3点一般就能选对类似的题喽。关键词 aquaplaning 因路湿而侧滑。Le marquage au sol est temporaire. Réponse A. Permanent. Réponse B. 23题中问地上的标志是临时的还是永久的呢？一般的呢，地上白色的标志意味着永久的，而黄色线意味着临时的线路，表示此路段有修路，所以临时改道。我们只要记住白色线是永久的，黄色线是临时的，蓝色线停车位是免费的就可以了。关键词 temporaire 临时的。Je reste où je suis. Réponse A. Ou je m'écarte. Réponse B. 24题中问我们是留在这条路上还是往旁边躲避一下呢？应该选择 B 躲避一下，因为冬天路滑，而且还是在乡下的路段，我们要和非机动车辆，也就是前面的那个人平行距离保持 1.5 米，所以这个时候我们就要减速慢行，缓缓地通过这个人，不可以开快造成意外，因此选择 B。关键词 écarter 躲开。Je roule depuis plus de 2 heures. J'attends les premiers signes de fatigue pour m'arrêter. Réponse A. Je fais une pause dès que possible. Réponse B. 25我已经开车超过2小时了。那 A 呢是等有疲劳信号的时候再休息， B 呢是尽快找地方休息。当然要选择 B 啦，尽快休息。因为如果等脖子啊或后背酸痛再想到去休息，那就晚喽，表示身体已经达到很疲劳的状态了，眼神发直，头脑不够灵活，很容易出意外的。所以我们还是需要有规律的休息，比如每小时休息1次，至少15分钟，补充体力也好，抻筋劈腿也罢，都是可以帮助我们缓解疲劳、恢复体力的。所以呢，这道题我们选择 B。关键词 une pause 休息。 Dans la première année, un conducteur novice perd son permis dès la première infraction en cas d'alcoolémie positive. Réponse A. De franchissement de ligne continue. Réponse B. De délit de fuite.
Réponse C. 26. 新手第一年在什么情况下可以在第一次违法时就送走自己的驾照呢？答案选择 A 和 C。我们都知道，第一年新手只有6分，所以题中问一次就丢驾照，那就是6分全扣喽。这是啥情况呀？ A 呢是酒驾，酒精测试阳性，说明喝酒了，被抓住一定是扣6分。C 呢是肇事逃逸，出了事故还跑路，那肯定也是扣6分，罚款7500欧，没准还有3年的牢狱之灾哦。所以呢，这题我们选择 A、C。B 呢是压线，这个不至于扣6分，压线没有这么严重。好，那关键词 un conducteur novice， 新手司机。Pour une efficacité optimale, il faut ajuster la ceinture de sécurité. Sur la clavicule. Réponse A. Sur le cou. Réponse B. Sur les os du bassin. Réponse C. 27. 为了获得最佳效果，我们要把安全带绑在哪个位置呢？选择 A 和 C。A 呢是锁骨上， B 是脖子上。哟，脖子上呢累得多难受啊，所以我们不能选脖子哦。C 呢是盆骨，看那个骷髅的图，A 点和2个 C 点就是绑在锁骨和盆骨处，形成了一个三角形。我们都知道三角形是最牢固的形状，这样可以在出事故的时候最大限度的固定我们的位置，不至于造成更严重的伤害。总之呢，肯定比不系安全带要安全很多喽。实在背不下来这3个选项的单词呢，那就看图选，肯定能选对。关键词 la clavicule 锁骨， le cou 脖子， les os du bassin 盆骨。Une conduite souple réduit la consommation de carburant. Réponse A. La tension du conducteur. Réponse B. Les nuisances sonores. Réponse C. 28题，灵活的驾驶可以减少什么呢？ A 是燃油消耗， B 是驾驶员注意力， C 呢是噪音污染。我们选择 A 和 C。轻松灵活的驾驶可以使我们开得更顺畅，所以既然是减少，那当然不能减少注意力喽。路上的情况那么复杂，路牌又那么多，我们一定是时刻注意的，所以减少的应该是燃油消耗和噪音污染。选择 A 和 C 哦。关键词 La consommation de carburant 燃油消耗， Les nuisances sonores噪音污染。 Un jeune conducteur est capable de lire ces indices en même temps. Oui. Réponse A. Non. Réponse B. 29. 新手司机有能力同时读出前面这些所有的信息标志吗？当然选择 No。 老司机有时候都会有疏忽，更何况新手司机啦，所以不用多想，选 No 就对了。关键词 un jeune conducteur 新手司机。 Le contrôle technique effectué avant la vente d'un véhicule est à la charge de l'acheteur. Réponse A. Du vendeur. Réponse B. Il a moins de 6 mois. Réponse C. 1 an. Réponse D. 30. 在汽车销售之前，车检的责任由谁负责呢？当然选择卖方负责了。Avant la vente 卖之前，意味着这车还是属于卖方，所以车检应该是卖方做。那么第二问，它至少应该是6个月。这里跟大家我们来讲解一下，在法国的法律规定啊，新车最迟4年后要进行第一次车检，以后呢每2年1次。车主啊，如果要卖掉已经有4年以上车龄的汽车，在卖之前一定是要最少6个月之内对车进行1次车检。车检的详细内容呢都有具体规定，而且并强调车主有责任保持良好的车况，使车辆符合交通法规的要求。好，关键词 Le contrôle technique 车检。
能坚持学习到视频最后的朋友，小狗子陈皮都给你一个大大的赞，一个大大的拥抱，表扬你的坚持不懈，鼓励你的学习劲头，点赞加订阅，下期见，爱你哟。